点了其他菜弄啥包进去了。这个左边有没有刺啊？有刺。大的还是？还行。它这边个左边鱼特别多，这边吃个啥？菜上来了，这是甜的，这是什么？花生。是2个小菜，还有个大菜，还有个纸包鱼。这什么东西啊？这个？这是那个鸡爪，好像那个什么乌鸡的是吧？对，乌鸡的，这个还挺好吃。你吃。曹哥，你先吃。好，吃一个。这凉拌了是吧？对，凉拌。然后好吃吗？可以。这是甜吗？甜吗？我牙签吧，我就。你跟他我都不看了。那个奶茶。再查查，你看吧。这个爬到哪去了？纸包鱼，第一次吃，到时候品尝一下。什么时候开始起呢？上的20年了，20年啊，就是已经有。但是说都那个疫情，之前啊。疫情那时候我没找到便宜就吃，找工资不好找。那也是。你之前上什么班呢？以前，以前在那个什么塑料厂上的，塑料厂上班啊？还上夜班的，熬夜嘛。哦，对，上夜班特别伤身体。我之前也上的那个化工厂，也有夜班的。对，化工厂不是24小时不停产嘛，一直连续运手，所以就必须有人上夜班。我感觉那个时候真的确实累。出来玩也不是10年多。出来期间也不要邮费。对，也不要邮费，确实很多。做饭自己做，现在普遍买个那种小排量的家用的车，也就300块钱，1公里也得5多万，然后车还得保养。这过来也是挑战嘛，不然有一天那个去过我还200公里去。啊？阿里文人区啊？那边路很难，那边有很多土路，这个话，那边路还没。4号子路啊，修路的，能慢慢推是吧？而且那边没什么感觉。我们那边你确实无人区的话，你吃的东西确实什么东西都要带够。对。我晚上。菜啊，那边拿一下，开个包。点了其他菜弄啥包进去了。吃。好，聪哥你先吃。煮的还可以。可以。把这鱼全部削开了，把骨头剔出来。聪哥好吃吧？可以啊。这鱼那么大，吃不完吗？没事，吃吧。
好不容易来一趟，吃不完的没事。你喜欢抽烟，我这送点烟给你抽。有没有福人王？福人王有。买2包。前菜，25的啊。嗯。微信收款50元。谢谢涛哥。没事没事。我看你好像没大米了是吧？你看，我都过还有2公斤。长的我长的那种。哎呀。我们这都是黄金。好一点没？8、90的那种。啊，我买了，还有真的。这个小5公斤，你看这个吧。我的包里面还有米的。这是普通大米。这都是普通很好的米。你这种能不能吃习惯？不用买，不用。买的。这多少钱？这个52。52。嗯。这最好的是吧？啊，我们卖这最好的。行，那就把这个拿回去。对，我们这都是好大米，吃的都是没有那连的乱七八糟的。今天谢谢你的请客啊，还买了那么多东西。太破费了。就放这里去。那个朋友已经走了，这是他买的这个橘子，还有这个大米。我叫他不要买大米，他还非要买。我还有半袋都还没吃完呢，他又帮我买了1袋大米。你说我怎么带呢？也感谢他吧。这米是我买的，这个米是他买的，我怎么带嘛？那么多，在这个地方休息一天没有走啊，到时候明天再出发吧。